那我想在一开始我就问各位一个问题哦，来，我再切入一下今天的主题。今天主题跟脊椎健康、腰酸背痛有关系，对不对？好，我问各位，为什么狗跟猫啊，跟我们人类一样比较起来呢？它也有脊椎骨，我们也有脊椎骨，可它们不会长骨刺，我们人类比较容易长骨刺。你们马上讲到重点，说我们是什么？两只脚，狗跟猫呢，4只脚。我每次问这个问题，就有人跟我讲说，因为狗跟猫每天都有吃骨头。有人说他们有伸懒腰哦，不过最大的差别真的是我们是2只脚，所以头的重量会往下压到脖子，身体的重量会压到我们的腰。狗跟猫是像桌子一样4只脚，背部是不是朝天？所以比较起来，我们的压力比较大了哈。好，那我再问各位一个问题：我现在站着，你们坐着，谁的腰的负担比较轻松？坐的较轻松，还是我站的较轻松？坐着还站着？哇塞，你们真的素质好高哦，大家都猜对了，我吓死我了。一般人都会以为说坐着比较轻松。我每次问这个问题，大家都说坐的较轻松啊，那我讲站的较轻松，对吧？其实是这样子哦，你们讲对了。坐着呢，你会觉得比较轻松的人，是因为你的腿在休息啦。其实你脊椎是不是直的？可是你坐可能会这样做，这样做，打电脑是这样做，或在家里看电视是这样做。对不起，这样的坐姿对你腰部而言的压力，其实比站着还要大。对，就是你如果坐姿不对的话，对腰的挤压其比，就是你腰酸痛的人哈，站久不舒服，坐久也会不舒服，你们同意吗？好，有酸痛人就知道哈。好，那我要讲的重点是这样子哦，如果地心引力了哈，加上不正确的姿势，那么这个地心引力就会变成宇宙黑暗无敌的邪恶力量，让我们年纪大的时候产生很多腰酸背痛在身上。OK， 好。那么为了我最短的时间之内可以给各位朋友们最大的收获，可不可以让我知道一下你们最容易发生酸痛的部位在哪些地方？腰，好，第1名，对不对？还有哪里？背是指狗蒙跳这里，对不对？好，有没有脖子容易酸痛？好，有没有肩关节不舒服的？好，有没有膝盖已经叽里嘎有声音的？好，有没有卡针头还生生？有啊，那贵州被海撩撩。大家都有，对不对？好，没关系哦。那通常我们会去做什么样的治疗啊？请问有没有人做过类似像拔罐、刮痧、指压、按摩、针灸、红外线、电疗、打针、吃药、贴药、刀疗、火疗、风疗、整脊、贴沙龙巴士，哇，一大堆的治疗。请问哪一种治疗在你治疗过后，你的腰酸背痛就永远不会再出现了？不可能，对不对？为什么呢？因为所有的医生跟所有的专家们都把注意力放在我们的症状跟疼痛的本身。都忽略了问题的成因。请问，如果你的成因没有改变，症状会不会反复发作？所以腰酸背痛的成因是什么？你们好聪明，讲对一大半哈。如果有人问我说，郑老师，为什么我常常这边酸这边痛哈？我看拢好美丽啊哈。那我没有时间解释，都跟他讲6个字，而这6个字就是腰酸背痛的主因，叫做姿势歹欠运动。姿势不良，缺乏运动，好，那所以跟各位报告一下，我今天的内容呢，绝对不会来告诉各位说，怎么指压啦，按哪个穴道啦，怎么刮痧啦，怎么按摩啦，不是讲这个，我要跟各位分享什么内容呢？首先，我会告诉各位，什么是你跟你的家人生活当中的头号杀手级不良姿势，然后你不知不觉就浑然产生很多的症状。接下来我会告诉各位什么叫长短脚、高低肩、脊椎侧弯，它对你的健康有什么关系？那它是怎么发生的？我们要怎么矫正自己的姿势？最后有腰酸背痛的人怎么办呢？不用担心，我会教各位一套运动。这个运动每天只要做10到15分钟，你的腰酸背痛就好掉至少70%以上，而且还可以提臀、瘦小腹跟瘦腿。这是今天主要的内容，这样可以吗？可以哈 ，OK 好，谢谢。对，要拍掌就直接一点啦，好，对不对？这样，好，谢谢你们，好，感谢，好，大家很热情哦，好，那我从足谁拜看运动开始讲哈。现在的很多人哈，站久了都会怎么站？问一下哈，你自己本身的身份是家长的举手。家长，你自己也是家长的，哇，一大半，对不对？好，我问一下，有没有看到你的小朋友？现在的小孩子这样站哦，站得像年纪大的老头子，走路就像会动的僵尸。对哈，那你会不会看起来很不舒服，对不对？可是我提醒各位家长，如果你现在你自己都有一点点腰酸背痛的感觉的话，你的小孩到你这个年纪可能会更严重，因为他们除了这样站这样走，还会这样一直打电脑，有没有？所以我们现代人很多人都是姿势不对，比如说你如果足谁拜过看运动，你回家洗碗，这是洗碗台，你可能不会站得很好洗，因为你站久腰会酸，你会怎么洗？那土雷吧，这样洗哦。那坐久也酸，站久也酸啊，站久酸，坐了当然也是哦。很多人做的都是这样做跟这样做，好，不对的站姿跟像这样的坐姿会导致你的大腿内侧到你的腰的侧面，这个叫做腰大肌会紧缩。那么紧缩这个人呢，就会出现一些状况，在睡觉的时候，
比如说我做的都这样做，就这样子做，而且天天看电视都跟你看，对吧？所以他睡觉就会发生一个情况哦。请大家习惯一下，因为我是全台湾唯一躺着讲课的老师啊，所以我就这样躺着讲哦。所以如果这样坐久的人，他躺下就会变成什么状态？他不可能把脚曲着睡，他会把脚伸直。可惜脚伸直的时候呢，大腿到腰的这个腰大肌紧缩了，所以脚一伸直，它很容易腰就会往天花板的方向被拉高了。所以有没有人睡觉会发现你的腰部有悬空的感觉？然后压力都在你的屁股跟你的背部，这样睡起来好不好睡？不好睡，这时候你会想要怎么睡？好，因为你无法放松，你就想要侧睡。好，侧睡背部觉得比较舒服的理由，是因为你的背没有被挤压，你把它晾在上面，对不对？第二个，你的脚是不是可以弯起来？这样跟坐姿就很像了哈。好，可惜你侧睡的时候枕头高度不够高，因为你肩膀比较宽，所以很多人就把头倒一边，这时候他的耳朵跟肩膀呢就不小心就会挤在一起，变成这个样子。上面这只手呢不知道放哪里，干脆把它趴过来。接着屁股比较大，膝盖比较小，这样睡起来不稳定，不规矩，安尼困好啊啦。好，请问有没有人这样睡？有哈，这样睡舒不舒服？舒服哈。可是这是一种怪模怪样，你看一下，是这样睡，睡到天亮你会发现怎么样？好像落枕了，然后高方不舒服了，年纪大一点，有没有人手会麻？好，有没有听过50间？50间都是这样睡出来的。好，然后屁股歪一边，起床腰还怪怪的。好，如果各位，我今天没有来，被那个我们行天宫图书馆邀请来演讲，好，或者各位没有来参加，因为今天下雨天很多人就不来，对不对？好，还有我们有来。假设今天你们没有来听这个演讲，大部分的人是对脊椎骨是没有概念的，所以我们很容易从年轻到老，不管你是不是上班族，你不是上班族，叠处安内这上班族都是这样做。那到了退休60几岁、70岁之后会发生什么情况？我们现在坐着，我现在是不是驼背？这样子也算是拱着背。好，如果这个姿势坐久了，又足谁拜过看运动，这个人站起来就会变成驼背。有没有看到老人家站着的时候是驼背的？有，这时候他走路要看前面怎么办呢？他就必须把他的膝盖微微的弯曲，变成这样子。为什么要这样子？因为这样视线才会比较高。拉上来，这样还不够下巴，还得往前拉，走路只好这样走。好，谢谢哈。好，有没有看过老人家这样走？你以为他是故意的吗？人家是不得已，人家正常人走路是这样，身体拉直，对不对？人家走路应该是这样子，那感觉是不是很自然？对不对？好，身体是要拉直的哦，其实不容易哦，大腿要在后面，大腿到腰的肌肉能够拉得开。可是如果坐姿不对的，这个肌肉一紧缩，他只好这样子走。好，一个老人家这样子走，你就知道他经常带着护腰，对不对？好，会不会要不要贴布？贴药看医生，对不对？现在的人很伤脑筋的是，他贴药贴太多了，擦药擦太多了，经皮会吸收那些毒素，对肝肾负担很大。好，那我不要讲老人家的例子，我们把年龄往下拉，讲到45岁到55岁。好，在座有很多朋友大概这个年纪哦。那这个年纪有一个情况是，你虽然有一点腰酸背痛，你也有警觉性的，可是你去看医生，往往还蛮失望的，因为医生就会帮你贴什么标签？退化、老化、长骨刺。骨质疏松，然后就给你吃消炎止痛肌肉松弛剂。可是你真的不舒服啊，那怎么办呢？你不喜欢吃西药，你就去看中医。中医师10个里面有9个会告诉你，这叫会路袂通，对不对？那接着你就最喜欢去给他干嘛？推拿整脊，推推凹凹的，悠悠的，悄悄的，是不是舒服很多？然后给钱跟他说什么？说谢谢。回到家里跟你的先生或太太讲说，哇，那个师傅很厉害，推了规身骨拢轻上起来，对不？话一说完，回到家里的沙发上，猪谁拜关啊？看运动，打电脑要这样打，没有几天是不是又症状又来了？就去找那个师傅抱怨，奇怪耶，我来看都比较好，怎么看久了都一样，好像都没等筋呢？他会怎么跟你讲？他会跟你讲说对，看起来啊，跟你讲，请问大哥大姐，请问一下车子用久了零件会不会磨损？会嘛，所以人年纪大会劳损嘛，所以1个礼拜来保养1次，然后买10次我送你1次，有没有？大家都在这样子在做脊椎保健哦。其实我从刚才讲到这边，再讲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如果这个概念没有被大家接受的话，对不起，我待会讲的方法跟技巧就不会有价值，所以我就必须慎重的讲。那郑重的讲之前，我要稍微介绍一下我自己，为什么？因为我看起来实在太年轻了，对不对？讲这个主题好像不太相称啊，所以不要小看我年轻哦，我的资历其实比一般国术界的老师傅都还要资深。为什么？因为他们都是半路才学的，我是从小在国术馆长大的。我的童年都在批药包扎学武术蹲马步，所以我曾经拿过全国的武术冠军。
好，谢谢谢谢。我也是以榜首的身份考上文化大学的国术系，说是科班的。后来政府在甄选，我是最年轻的一位，被派到南京中医药大学去学推拿跟气功的研究班。学成之后，只要整部界有开课，都会请我当推拿学的讲师。我教了非常多年，像中国医药研究所呢，我就在那边教推拿学。我自己经营过中医诊所，矫正过的患者有4-5万人之多，所以我是有实际经验的。甚至于花了我的积蓄大概100万以上去跟美国人学脊椎矫正。最后才得到我现在要跟各位分享的这个结论，请大家一定要相信哦。这个结论就是，如果您或是您的家人有慢性酸痛的问题，相信我说的这句话就是，除了你自己之外，没有人可以真正的帮你。除了你自己之外，为什么？因为生活是谁在过的？自己在过的。我们有4件事情构成了我们生命的运转，你们猜哪4件事？阳光、空气、水，对，很好。没错啦，不过还有4件事情更基础一点的，叫做行立坐卧。那有人会告诉我说，有没有吃喝拉撒都对，不过我讲的是在脊椎面向我们最基础的4件事，你不是站就是坐就睡觉就走路，没有人会标在半空中。好，请问各位，这4件事情当中，哪一件事情花了你一天当中最久的时间？睡觉那就后面啦哈。有可能，如果退休了的人倒是有可能啊。不过，我们先讲文职的工作者，还有我们的国中生、国小生、高中生、大学生，有没有？一个文职工作者，3餐4饭是坐着吃，开车坐车坐着，上班8小时坐着，回到家里看个连续剧、看个报纸、打个 Facebook、喝咖啡、看电影，都是坐的。人力银行统计起来，一个文职的工作的人呢，他一天做只有至少超过12个小时。有些宅男宅女一回到家里打电动到11、2点，有没有？那个都大概16、7个小时。那不管怎么样，我的重点很简单哈，不管也许你是家庭主妇或是已经退休的那个银发族都 OK， 我的重点其实都一样，就是生命中的点点滴滴、行立坐卧，就构成了我们生命的运转。所以我们的生活形态就是我们的健康状态。